彗星也叫做扫帚星，也许是曾经对地球造成了重大的伤害。在人们心中，扫帚星都是不吉利的象征。大家好，我是小龙，今天给大家讲一部有关彗星的末世灾难电影《天地大冲撞》。在一个满天繁星的夜晚，太空观察员收到了一份未知星体的图片，通过仪器扫描，这个行星的运行轨迹让他不寒而栗，很显然将会有大事发生。在移交报告的时候，这个观察员发生了交通事故，故事也由此展开。时间来到一年以后，金发妹是电视台的记者，她生活在一个支离破碎的家庭，父亲和母亲已经离婚。正因为这样，金发妹更加的努力的工作，希望有朝一日能够出人头地。这次她接到的任务就是采访国家的财政司司长，想要搞清楚她滥用公款的原因。随着金发妹一步步深挖，事情的真相也慢慢浮出了水面。为了稳住金发妹，总统亲自接见了她，并且答应她在近期的新闻发布会上，她将优先获得提问权，到时候告诉她所有的真相。在会上，总统道出了所有的计划。在一年以前，他们就收到了观察员的报告，一颗彗星将会撞向地球，这也就是我们为什么花费大量经费的原因。早在一年以前，我们就开始了大量的工作，建立了一个外太空宇宙飞船，准备去拦截这颗彗星。为了以防万一，我们还建造了一个足以容纳100万人躲避的诺亚方舟，并且任命金发妹全程直播有关外太空飞船拦截彗星的报道。在金发妹的一再追问下，总统告诉大家，这100万人口包括20万已经挑选好的科学家、医生以及艺术工作者，还有80万人将通过摇号的方式选出。很快，前往外太空的载人火箭成功发射了。这个宇宙飞船携带了8颗核弹头，准备在彗星表面钻孔放置核弹，爆炸后改变彗星原来的运行轨道。未知的情况实在是太多，他们只能在太阳没有照射到彗星的时候进行钻孔，因此留给他们钻孔的时间是很短暂的。在钻孔的时候，钻头因为气流的原因给卡住了，为了排除故障，其中一个宇航员还因此丢失了性命，好不容易才逃离了太阳的照射范围。当他们引爆核弹的时候，强大的气流损坏了宇宙飞船的部分零件，而且核弹爆炸并没有改变彗星的运行轨迹，而是把彗星分裂成了大小两块，他们还是会撞向地球，小的那块将会率先撞向地球。得知拦截彗星任务失败后，总统宣布启用备用方案，他们一边开始疏散人群，一边准备在彗星撞击地球前几小时向彗星发射导弹，试图将其击碎。得知消息的民众也开始出现大面积的恐慌，社会上出现了很多抢劫事件，还有部分民众在得知自己没有被摇号选中的时候，他们纷纷也选择了结束自己的生命，这其中就包括金发妹的母亲。都说人之将死，其言也善，金发妹的父亲找到了她，她希望在她死前能够得到她的谅解。随着时间的推移，他们向马上就要撞上地球的彗星发射了导弹，但最终还是失败了，只留下几小时的时间给金发妹他们撤离到诺亚方舟进行避难。父亲是金发妹在世上唯一的亲人，他不忍心扔下孤零零的父亲，于是放弃了诺亚方舟的名额。与此同时，与地球失去联系的太空飞船正在返回地球的途中，船长发现被分裂出来的那颗大的彗星由于长时间穿梭和大气之间的摩擦产生了一道很深的凹陷。技术人员商量以后，决定用飞船上剩余的4颗核弹通过凹陷处把这颗彗星直接粉碎。由于之前第一次爆炸的时候船身已经破损，所以他们的燃料不够他们离开彗星，也就是说所有的宇航员都会失去性命。船长重新联系到了地球，达到了核弹的激活密码，并且通过视讯连线的方式让所有的宇航员和自己地球上的亲人做了最后的道别。完事以后，他们开着飞船义无反顾地冲向了彗星。随着一声巨响，彗星被炸成了数以亿计的碎片，整个天空宛如放烟花一般持续了很长一段时间，而小的那颗彗星最终还是撞向了地球。它像一个巨型的火球穿梭在人们的头顶，海平面都被冲击波冲出一道深深的凹槽，最终它撞向了海洋，并且产生了一个巨大的蘑菇云。强大的冲击波气流让整个海平面瞬间沸腾了起来，海水蜂拥而起，形成了巨大的海啸，冲向了人类赖以生存的陆地。金发妹吓得瑟瑟发抖，和父亲拥抱在一起，准备一起迎接死亡。在大自然面前，人类显得是那么的渺小，洪水的速度是如此之快，它很快淹没了大城市，城市的居民根本来不及躲闪，纷纷被淹没在了洪水之中。他们所能够做的要么是疯狂的奔跑，要么是静静的等待死亡，但最终结果都是一样的。由于那颗大的彗星并没有撞向地球，所以人类是幸运的，慢慢的洪水也退去了，
在总统的领导下，人们又开始了重建家园，重新过上了幸福的生活。本片是1998年上映的灾难科幻电影，导演脑洞很大。在那个年代看来，这算是一部比较成功的灾难电影。即便是放到现在，这部电影的特效也算得上是上等。喜欢本片的可以去看看原片，非常的精彩。好了，今天电影就讲到这里。喜欢小龙的朋友记得